哎，我听多这么严重？哎，这么大的火啊！发传单呀！你看看这发传单都把命发了。天然气，还有那灯笼我都点着呢，咣一下子爆炸，都射出来了。我能活着吗？看看这火情多这么严重？烧伤了，肯定有人烧伤了。哎，都烧废了，全成废铁了。消防队还在里边寻找人呢，这全是冰，这玻璃全烧裂了，全炸了。看那玻璃都炸了，3楼的玻璃、4楼的都炸了。这么大的火啊！烧废了，全成废铁了。消防队还在里边寻找人呢，这全是冰，这玻璃全烧裂了，全炸了。看那玻璃都炸了，3楼的玻璃、4楼的都炸了。